我们现在再将目光聚焦在另外一款产品上，它就是14英寸云深喷雾打印 OLED， 又名云深，又为云卷云舒，能聚能深。它采用的自发光高精度喷雾印刷工艺制备技术，以及超薄高强度高寿命柔性模组材料，卷曲的半径小于20毫米，高温高湿条件下卷曲寿命高达10万次，果然是一款可以随身所欲的屏幕。而且这款产品完全可以在我们的家居生活中使用，它可以作为迷你的音乐播放器，也可以是我们船头的数字显示闹钟，真正完美的融入到家居的场景之中，让你感受到科技融入生活的体验。如果说14英寸云深喷雾打印 OLED 让我们看到了它融入家居生活的体验，那么全球首款8英寸极小折叠半径360度折叠 AMOLED 可能会使用在你的手机之中。展屏时畅享大屏显示，视频游戏尽在掌握，它在外折时可以作为小尺寸的智能手机使用，打电话刷网页也轻轻松松。它通过机身内折和外折柔性屏幕技术，以及 TCL 华星业内领先的360度 Stress Free 自补偿铰链技术，结合独家 Polylase 模组减薄技术，所以实现了外折半径6到内折半径1.5的无极。